在德和国小校长赖鸿儒以及家长会长廖欣怡等人陪同下，基隆市议员张炳君亲自到德和国小发送包括铅笔、直尺、橡皮擦和削铅笔器等卡通文具组给德和国小一到六年级的小朋友们当作儿童节的礼物，拿到的小朋友都很开心。儿童节快到了，不同于送饼干糖果作为儿童节的小礼物，基隆市议员张炳君特地致赠卡通文具组大约1600份给中山区六所国小以及张炳君的母校安乐区西定国小，总共7所国小，期勉小朋友们认真用功读书。儿童节即将到来了，炳君这边也特别准备了5件的文具组，特别要送给我们中山区我们所有国小的所有的学童，也希望就文具组来提醒各位的学童，我们希望求学的时候也是要好好认真努力读书，未来其实才会有更好的发展。那也儿童节快到了，借由文具组来祝福所有的学童们儿童节快乐。德和国小校长也代表校方和学生由衷感谢市议员张炳君对于教育的关心和用心。很谢谢我们张炳君议员在儿童节的前夕带给小朋友这么棒的文具组。那在这边刚刚就像议座讲的，也希望小朋友借由领到这个礼物能够好好的读书，好好的用功，也希望小朋友在学业方面有更好的进步。谢谢。张炳君也特地和获得113年中小学运动会国小组篮球赛男子组第三名的德和国小篮球队合影留念，肯定小朋友们的努力和表现，并且表示儿童节前将会陆续把卡通文具组送到中山区及安乐区总共7所国小给小朋友们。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